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可乐想必大家都很喜欢喝，香皂呢，我们每天洗手洗脸都要用到。那么香皂和可乐混合在一起会有很大的妙用啊，学会这些妙用还能省下不少钱。下面就跟小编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个碗，用小刀刮下来一些香皂碎，然后呢倒入半瓶可乐，再倒入清水，之后呢把香皂碎搅拌融化，可以了。把调制好的可乐香皂水呢倒入喷壶中，拧好盖子。第一，清洁厨房墙壁油污，把它喷在油污和污垢的地方，静置1分钟，可乐能使油污快速分解。时间到，用抹布擦拭油污，通通的去除，看一下效果，对比很明显吧。第二，燃气灶上厚厚的油污难清理，喷上它后很轻松就会擦掉，效果很好。第三，清洁马桶，把可乐香皂水喷在马桶里，可乐中含有碳酸成分，这种成分呢能清除掉马桶内的污垢，用刷子刷几下，马桶上的黄渍通通刷掉，而且刷完还会有香皂的清香。第四，清洁玻璃，特别是家里洗澡浴室的玻璃，污垢呢很难清洗，将它喷上，再用干净抹布呢反复擦几下，污垢呢全部擦掉，干净明亮，效果非常好。第五，擦拭水龙头，把溶液呢喷在上面，用抹布去擦拭可以去除水垢。可乐里有碳酸，碳酸呢有很强的去污能力，去除水垢效果很明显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可乐加香皂水的妙用很多吧。家中的厨房和卫生间都是最难清理的，有了这个清洁帮手呢，可以让困难的家务变得轻松而简单，你也快试试吧。爱生活，小妙招，我们下期再见啊。